个后位，你看先下载好 Cash Table。围上京都的围兜兜，就代表我们要准备大吃特吃啦！京都食堂，这是我们的套餐。来看看这一块，猪皮完全不油哎，它很像果冻。这一碗真的很扯吗？开胃，胃要开。就是3层肉，然后还有它的猪皮。大家可以去下载这个 Cash Table， 虽然它这里是只来现场后位，但是呢，如果你有下载 Cash Table， 你可以看你这个时间点大概的后位人数，18次大概等了1个小时。哇，加热过的吗？那我就试试看。这面一定是超级劲的。哇，猪皮来了，猪皮来了！你的调味，蘸酱，然后再沾黄豆腐。很适合半夜吃，边喝酒边聊天，嘴巴嚼，真的很好吃。